你看，真是一表人才。是啊。哎，大人，你瞧他，你们这姑娘也太大胆了吧？他们的目光似炉火，我家主子怕是要被他们烤化了。公子有所不知，本地民风旷古开化，关内的女子大多都恰如公子所说，奔放似火。加之景世子那是翩翩绝世的美男子，他们没见过世面，也就热情过了头，令景世子见笑了。民风如此，何足怪哉？大人不必多虑，走吧，请。哎，景世子，走走请。世子，给你，别乱摸，我家主子不喜欢女人亲近，快跟他们说说。这也是我们这里的习俗，遇见合心意的男子，奉上随身藏着果仁的香囊，以代表一见倾心，开花结果，还请景世子见谅。景世子若有什么需要，吩咐他们去办即可。你们下去吧。是。那么，景世子自便，下官先行告辞。哎，摸我行，可千万不能摸我家主子。不对。摸我也不行，这样采莲折腰了，那还得了？大人您多虑了，弟子正要去给三殿下和三皇妃的房间查清。三皇妃是谁？查清又是什么？回大人，弟子手中这株草名曰穿心莲，按照关内习俗，只要将这株穿心莲插在新婚夫妻门外，便是寓意着二人从此心心相印，白首不离。新婚夫妻？可是云郡主和三殿下还没有成婚呢，你们是不是弄错了？插在未婚男女门外，祝福同样灵验。可是哪对未婚男女会同住一室啊？在我们这儿呢，所有未婚男女都可以同住一室，只要真心相爱。主子，这也太开花过头了吧。殿下，这是这几年的军饷账本，请您过目。殿下，除了这些，朝廷赈灾粮饷都已入库，司矿所置兵器也已清点完毕，这些年钱庄的银两都已齐备。另外，咱们还有3000骏马，可做举世战马，就等您振臂一呼了。事儿办得不错，冯大人辛苦了。能报殿下昔日知遇之恩，助殿下一臂之力，是下官的福分，也不枉下官尽心筹谋多年。冯大人尽心尽力，本王自然看在眼中。放心，事成之后，凭冯大人今日之功，将来等着你的可就不止区区一个刺史之位了。下官必当为殿下鞠躬尽瘁，誓死追随。军饷至关重要，你一定要派人严加看管，切不可走漏风声。还有，此次荣景前来，冷王爷再三叮嘱，来者不善，千万别让他坏了我们的大事。殿下您请放心，现在凤凰官府衙内几乎都是咱们的人，但凡有什么异样，咱们也能抢占先机。希望一切圆满。喂，冷静，前面怎么那么热闹？这里是景世子的房间，这些啊都是被派去服侍的侍女。不能进，果然是钦差啊，架子可真够大。别乱摸，不行不行，生气了？你们快回去吧。不行，放心吧，这是别人找上他，不是他惹来的。你要沉住气。嗯。彩莲，要挂就大大方方的挂，拴住脖子才套得牢吗？你别误会，彩莲，这都是他们硬塞给我的。若不是你乱怼人抛媚眼，他们自己能过来？他们都是冲着我家主子的，
你是没瞧见，我家主子的房间香囊更多，而且个顶个顶精致，我家主子都被他们磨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些人都是冲井世子来的？是啊，据说是当地的风俗，喜欢谁就把装有干果的香囊送给他，代表一见倾心、开花结果的意思。自从我们来到这公署，这送香囊的就没断过。郡主，你说这个怎么办？哼，井世子可真是命犯桃花呀！哎呀，小姐，我这是招谁惹谁了？真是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。到了，郡主，这就是您的房间。这里为什么插着一株青植啊？回郡主，这是按照本地风俗特意给您送的祝福。这样啊，有心了。郡主有什么需要，请随时吩咐婢子。有劳姐姐准备一些热水，给我家小姐泡个澡，解解乏。婢子这就去为郡主备水沐浴。谢谢。哎呀，终于可以好好歇一歇了，这一路可真够折腾的。哎，小姐，那我先整理一下房间。好。嗯，小姐，这屋子可真好，这里面还有一张床呢。那我晚上就睡在这儿吧。我看不错。出来吧。躲在这儿干嘛呢？既然要保护三殿下周全，自然要时刻守护，免得殿下入戏太深，忘了自己的使命。别人误会我不打紧，你若与我离心，那才是枉费了我一片心意。殿下对郡主还是如当初一样情意不减，难道连你也看不出这其中的真伪？殿下对他不同，太过亲密了。将来的事不好说，聪明的人都知道凡事要留后手。若我与云家联姻，那我同样也是云家的筹码之一，将来不说得到帮衬，至少不会与我对立。可皇上不是指婚秦玉宁了吗？秦相跟我不是一路人，这婚成不了的。我知道殿下心怀的是天下，只是我喜欢恭顺的人，可唯独你不需要在我面前低下头，你要做的是成为我的臂膀，陪我披荆斩棘，一同登上巅峰。到那时你自然会明白，伙伴易得，知心人难觅。有殿下这番话，难以死生不服。主子，药煎好了，还差点火候。这人咋这么多事儿？穿什么插什么的穿心莲，他怎么不挂串蒜？醒脑还辟邪。平日里倒没见你口才这么好啊，话如此密。主子，云郡主和三殿下可是孤男寡女共处一室啊。自我把他推走的那一刻起，他所做的任何选择和决定，我都无权干涉。可是主子，先下去吧。是，主子。
夜里都小心伺候着，这可是最近第一大喜事呢。可不，咱们也好沾沾喜气，到时候啊也去景世子门前插上一支青植，这样啊也代表我和景世子息息相依。你想得美，三殿下跟郡主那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他们百年好合也是应该的。虽然还没有正式成婚，不过既然到了我们这里，自然可以按照我们的习俗提前做一对新婚夫妻。走吧，走。怎么办呢？来到这这么久了，到底还能不能回到现代？现在我都开始怀疑，是不是我本来就是古代人，现代的我才是在做梦呢？冰儿，冰儿，我进来了。月儿，别过来！你怎么突然进来了？是我唐突了，刚刚一直轻唤无人应答，还以为没人。就算没人，你也不能随便进入我的房间啊。这间房是不是有两张床，只隔着一道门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意思是他们特意为我们准备了同一间房。什么？这怎么行呢？他们怎么办事的？就算是同居一室，我也不会对你做出任何不君子之事。我知道你不会，但是这样传出去，别人都会误会的。月儿，从前你可从不受这些俗礼所拘，也曾被悠悠众口称为纨绔，却从不在意，如今怎么反倒怕惹来误会？你怕的究竟是何人的误会？没有何人。没有就好。月儿，我这些年来拼杀谋夺，所谋无非是一个将来，而我叶天意的将来必须有你，无论你愿不愿意。三殿下不觉得自己这样太过于霸道了吗？我一直是这样的人呢，认定要走的路再险也不会半途而废，认定的人更是绝不可能轻言放手。况且月儿，你忘了吗？我们早已互许终身了。我真的记不起来了，也不想执着于那些缥缈的往事。记不起来，月儿，你扪心自问，你的记忆真的还没有恢复吗？
坟前祭拜时的真心话，我都听见了。原来，你是半点心扉也不肯向我敞露啊！你跟踪我？若非如此，又怎么能证明你一直在骗我？ 你们听，这花瓶都被摔碎了，这要是叫人，我们怎么敢进去呢？说不定是郡主跟殿下感情好，是在打闹呢。我看啊，就是在打情骂俏呢，那就更不好进去了。<笑>哎，你看，有人比你更急。 没错，我确实已经恢复了所有的记忆，包括我们曾经发生的一切。是，我记得，你是我昔日最亲近、最信赖的知己。月儿，我何止是你的知己啊！月儿，你曾经说过，只有在我身边，才能感觉到安全。 和心安，甚至为了跟我在一起，你不惜毁坏自己的名誉，也要让太子退婚。那日你送我远行，让我早日回来，你说你会一直等我，这些话也一直都在我心里，一刻也不敢忘。所以，我才拼了命也要赶回天上。 赶回到你身边，我确实说过这些话。可如今，记得便好。如今，我们只需要从头开始，没有其他人，只有你和我。我会一直是你的知己，直到你愿意回到我身边为止。 现在，我只能当你是天圣的三殿下。
小姐，你昨晚跑哪去了？我一直在屋外守着呢，我本来要进来的，可是被三殿下的侍卫拦着不让我进。小姐，那个昨晚没什么吧？当然没什么了，能有什么呀？三皇妃可醒了，三殿下一早就去接见这里的官员了，不过走之前特意安排了三皇妃的早膳。别叫什么三皇妃，叫我郡主就行了。还有，现在立马去备一间房，我要搬过去住。三皇，郡主从这间房子搬出，是因为奴婢安排的这间房间有何处不合郡主心意吗？你是真傻还是装傻呀？你们公署怎么会有你这种言浅的奴婢？可是，这是公署管事大人特意早早嘱咐的，说是要给殿下及其家眷安排一间上房，所以奴婢所安排的这间是最通透亮堂的。这么说来，是你们安排我和三殿下同宿的，他事先并不知情。对啊，所以奴婢没有做错。荒唐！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传出去成何体统？如果让皇上知道了，不知道会怎么想。小姐，这公署只怕只顾着讨好，反而忘了皇家和云家的脸面呢。奴婢不敢，奴婢只是听命给三殿下和郡主安排住处的。那你还不快去？郡主恕罪，奴婢这就去准备。哎，总算到凤凰关了，可这凤凰要去哪儿找呢？一点头绪都没有。哎，外面灾情怎么样了？听说淹得很厉害。小姐，你们那儿也会淹水吗？会啊，抗洪救灾的时候我还捐过款呢。不过灾民最需要的不是钱，是粮食和药草。药草治病吗？开始是治水，后来当然要治病了，而且是治瘟疫。哦，小姐，你懂得可真多。哎，我听说一会儿府衙要开仓放粮。真的？嗯，那我们也去帮忙吧。嗯，走。这凤凰关呢，地处于梅江和汀江的交汇处，今年呢，雨水丰沛，汛期又长，河流湍急，导致河堤不堪重负，才决堤的。好在雨势及时停住，才不至全面崩溃，给关内百姓留了一条生路。杜大人放心，既然我来了，就不会任由灾情继续蔓延下去。既然是让我们来救灾，还是要先去灾区看一看受灾的情况吧。啊，下官这就命人带警世子去现场勘察。这是大水的源头有两处，不知道警世子想先看哪里呢？那不如我和警世子分头去看看，然后再做打算。是，下官即刻去安排。发粮的事情安排了吗？已经在发了。凤凰关原有住户5000余人，此次洪水过后，按照户籍统计，约莫还剩不足1000人。经查，4000余人中，有些已经遇难，有些则逃往上游郡县。上游郡县的人会接收难民吗？警世子有所不知，洪水出发，关州长官就已经封锁消息，所以待上游郡县知晓的时候，难民基本已经进去了。这凤凰关原本是兵家必争之地，自从齐国灭亡后，这里已经有十几年太平日子，百姓也是安居乐业，谁成想却毁于这天灾之下。你们冯大人还有什么疏导措施没有？不曾，难民太多，就连官府派发下来的粮食都不够分，难民无法解决温饱问题啊。杜大人，你有何难言之隐，但说无妨。警世子有所不知，
这凤凰官府衙内部早已散漫成风，贪腐已久，恐怕无有几人还心系灾患。苦的全是无辜百姓，农田被淹，百姓只能挖食野菜而生，房屋被毁，百姓只能露天而居。长此以往，官府若再无作为，那时…… 定是民不聊生啊！我刚来此地，不过杜大人所说的问题，我也已经能看出一二。此地地处江境，远离京城，竟豢养出了一帮蛀虫，此乃天生之不幸。杜大人，你记住，这大灾过后疫病才是关键，一旦发现疫情，即刻上报，有瞒报者，军法处置。是。 去吧，主子，这凤凰关的官都不是干事的，真不管百姓的死活。这凤凰关的水深得很呢。每个人都有啊，不要着急。拿好，对，哎，拿好，来，拿好啊！怎么又是你啊？你刚才已经来了三趟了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 都有，小心他啊！是是，小心点。杜大人广施恩泽，如此为官，朝廷与有幸焉。请世子过奖了。我看郡主心怀悲悯之心，往日那些恶名，只怕都是传言了。奶奶，我饿。你忍吧。好，对孩子，听话。奶奶啊，快吃点东西。来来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啊， 放心吧，三尺之距，仅世子的规矩，我是不会逾越的。郡主请自便，只是不要东倒西歪，免得再摔上一跤。我摔跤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人摔了没事，粥洒了可惜。你，给，彩莲，我帮你吧。谢谢啊。给，多谢。 慢点啊，来。等一下。一、号、二、号、三、号、四、号、五、号、六。 三皇子殿下，您觉得怎么样？不错。三皇子殿下要是觉得哪里不妥，请明示，属下这就去办。粮草和兵器准备的怎么样了？约有半年有余，还需加紧储存。我从来不打无准备的仗。属下明白，只是眼看这景世子也在凤凰关内。 属下怕动静太大，会引起他的怀疑。怕他做甚？只要粮饷和兵器足够，十个荣锦我也不放在眼里。属下明白。待连绵大雨之时，便是我们成事之机。 这箫是不是老了？音色不对啊，我试了好几遍，没一遍满意的。主子，别再吹了，你要等的人一时半会儿回不来了。郡主又去哪儿了？看吧，明明在等郡主，还假装不承认。有话直说。郡主今天一早就出城了，听彩莲说，她要重建家园。 这边放这边。
你们的房屋要尽量选址在地势高一点的缓坡。凤凰关年年都有汛期，光有容身之处还不行，必须要在房屋周围挖排水渠，这样雨季到来就不怕了。郡主说的是，郡主说的是，那我们先去准备了。小姐，你吃点东西吧。哎呀，我不想吃，你拿给别人吧。那你好歹也休息一下呀，否则身子会吃不消的。这么多事情，哪有时间休息啊？我找你看看。郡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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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事了！帮帮我们吧！我们的房子被淹了，大家伙都不知道怎么办才好，请郡主帮帮我们吧！慢慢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就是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地上冒出一些小洞，一直往外渗水。不到两个时辰，整个房子都被淹没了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是正常现象。你们记得要去找四样东西：大石头、小石头、沙土，还有粘土。按照我刚才说的顺序填到这些洞里面去。记住，一定要按照我刚才说的顺序填，否则是不起作用的。好，我马上去。谢谢郡主，谢谢。嗯，小姐，你怎么这么聪明啊？而且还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。你看，这才几天就俘获了所有百姓的心，马屁精！走。其实大人呐、啊，这里交给下官照看便可，您没必要亲力亲为呀、啊。我亲自监督，能够安心点。啊，大人说的在理。这是沙土，是，几日了？已经两个时日了。沙土不行，要换成农田里的泥土。可是历来都是沿用此法呀。可历来你们挡住水灾了吗？沙土太薄，材质又松，根本抵挡不住激流，这是常识。可是，这农田里的泥土大多都在半山腰，要是运输起来。咱们这个成本太大了呀，冯大人，我奉皇命前来，你只需照办就好，否则军法处置。是，下官这就去办。啊，郡主，景世子，郡主怎么来了？我看你们都在干活，所以想过来帮帮忙。郡主不来添乱，就算是帮了大忙了。说话总是阴阳怪气的。我看你啊，也累了一天了，喝口水休息一下吧。这附近没有别的水源了，这是最后一碗了，你确定你不喝？真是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主子不喝，我替他喝吧。那，哎，朕千叮咛万嘱咐，你都当耳旁风了是吧？啊！儿臣知错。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稳重一点儿？一点都不明白朕的良苦用心。父皇。你竟敢让公主淋雨受寒，竟然还晕倒在府外。朕知道你心中另有所爱，但朕忌惮的是云王府。若是不削弱如今那些外戚势力，你日后的君临天下便是个笑话，所以，朕就是要废了“云氏嫡女必为后”这个祖训。太苦了，我不要喝。公主，哎呦，我不喝。公主，你再喝一口吧。公主，我不想喝。公主，
你再喝一口吧。就不能换个御医吗？来一个不用吃药就能治好病的人吗？哎呀，我寒风入体，邪风入肺，真是天妒红颜啊！别闹了，殿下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哎呀，鬼哭狼嚎什么呀？不就是淋点雨吗？那我这雨也是为你淋的，我在天圣死了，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不想死，就把药喝了。你喂我就喝。真的惯了你一身毛病，信不信我拿鞭子抽你？这叫排毒气。起来。哼。你不起来，我怎么伺候公？拿好，来给，小心点，给你。小姐，你太累了，你去休息会儿吧，让我来。没事儿，不用，有这么多人等着呢，咱们得加快点。来，你去那边看看。嗯。大夫，大夫，求求你救救他吧！我现在只有他了，求求你，大夫，你救救他吧！求求你了，大夫，实在是没有办法。你救救他吧！大夫，怎么回事啊？郡主，这孩子的病实在是无力回天呢，除非能找到还魂草才行啊。还魂草？哎，上哪里能找到这种草？这个，没想到你一个郡主还挺能吃苦的，出门也不带个丫鬟。我一个人来就可以了，咱明区这么多人需要照顾，他留着呀，还可以帮帮你师父。要是当官的都像你这样想，我们百姓就不会这么苦喽。小丫头，你现在过得很苦吗？素来贪官之下，我们平头百姓过得怎么能好？能温饱就阿弥陀佛喽。哎，郡主，小心一点。没事儿，就是被划了一个口子。糟糕，这草有毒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郡主。